要拍我的新歌 Crazy Love 回来，或者是你这样看，靠着，然后很靠近镜头，真构图拍出来都是。我要进去哦。直到那封私讯在我心里莫名刮起一场暴风雨，我明白你和他的关系一言难尽，算是难处理，没关系，先盼我出局，为何要贪心的把我给拉近这场没胜算的游戏。 Crazy Love 也是请我的门师兄阿叶帮我作词，然后他其实也有在里面 beat。然后其实很开心，因为我们两个其实看起来不像是同一挂，这次来伦敦也是住在一起，每天都会谈心 talk， 但是其实是一个很单纯的小孩。怎么样这个味道？好吗？蛮特别的。放弃一场暴风雨，变唱调了。把我给拉近，这种你最爱的游戏。Crazy love， 或许这就是你想要的。忽远又忽近，不说有迷离，明知道我们不该在一起。Crazy love， 为你唱一首走心。你今天好活泼。因为我现在有点时差，有点回光返照。所以我必须保持着精神，才能继续好好的工作。这就是我的 attitude。我来之前就知道有一台名贵的电动车在等着我，所以我还去换了国际驾照。但没想到，完全忘记古董车是手牌了。然后我忘记怎么开手牌。于是我们就用推的，刚有一卡是要推这个车，让这个车走，然后我要在上面驾驶。结果推完，像导演他们已经喊卡去做电池。哦，对，像来了一台车，那又怎么办？我也没有发动引擎，所以我就自己用方向盘跟他会车。然后我就一个人，就是那台车慢慢的，然后我还在跟一台宾士在那边会车，然后装的跟真的一样，因为我觉得如果卡在中间，我很穷，我要下来推车。还好会车水，求了，求了！哇塞！哇塞！他刚想说 what， 他说 what？ 他可能根本不知道我没有发动。真的是刚刚会车没有人理我。对，大家就安静看着你在车上。这一次其实是我第二次来伦敦，然后这一次来很不一样，是来工作拍 MV 封面。那其实也去了很多上一次没有去的地方，像是一些涂鸦的隧道啊。四三二，跑！阿翔。来到英国就会有一种觉得自己是艺术家的感觉，然后去那些涂鸦隧道，你也会看到有一些人真的在涂鸦，就觉得很新奇、很特别。但这坎没有你也能过，不想再听你一个口令又一个动作。I'm okay, keep trying on me 累不累？ Tell me 这样关系对不对？就算我们还留恋在那几夜里的那几遍。Yeah, you know I really love you, but I can't accept this。复杂的关系能不能先这样停止？
真是非常开心，可以跟宇宙大帅哥一起合作这首《Crazy Love》。哎，你后面有人在？有人喜欢？喜欢。然后，对，我跟他睡同一间，然后我们两个才抱在一起，没有啦。如何？脚超酸的啦，还蛮奇特的，因为之前没有跟这种类型的歌手合作过。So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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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olo。你会，他不会，我不会跳，我不会跳，先讲，先赢。Sorry。真的很开心，圆圆可以来帮我拍摄。想要，因为这支 MV 其实是一个抽象的多角恋，没错，三角恋。然后就是，其实很常看到圆圆，但今天真的是有被他美到，完全就是一个很亮眼的。Crazy love.